很便宜，几百块钱的东西。我做一个如何上这个显卡，包括这个调试。现在调试声卡一个是200块钱，我是跟这个卖家，不是这个卖家，是上一块是型号的那个卖家，我跟他套了套近乎，我说我是某软件论坛的版主嘛，这也是很长时间事了。10年前有个软件论坛，阿荣论坛，还有多特。上一点年纪的人可能应该知道这2个论坛。我跟他说，他也知道那个论坛。他说我说那个意思吧，电脑软件硬件这个方面的知识，他可以问我。所以说就交了一个朋友，他把调试声卡的技术，所以说就交给我了。买这块声卡的时候，我跟他说不需要调试，只要一个声卡，结果省了200块钱。现在就讲一下子这个声卡的安装，所以说录了一个视频。首先把咱们的电脑机箱的侧板打开，只开一面就可以了。把这个侧板先放在一处，一会儿还需要再给它装上。把这个机箱给它推倒，便于咱们安装。先看好想装的位置，还有这个槽，这个非常短的这个 PCI 是连接它的。有些人可能是没有这个槽，可能会问这个行不行？有人做过测试，强行的往里上，结果这个槽，结果它也成功了，在 BIOS 里面调了什么东西。这个位置很纠结呀，你要是放显卡底下吧，影响它散热；放这上面又显得有点挤了。我们还是放这个上面吧。这个唯一没有让我后悔买的小型的 CPU 散热的，我又找到了一个理由，可以闲下一个地方放这个声卡。如果说当时我选那种大双塔，这个地方就没有这个空间了，我还是比较欣慰的这个事情。这个螺丝太紧了。当时我可能是用这个螺丝刀上的，所以力度有点过大。现在用手动拆不开，找一找我的大螺丝刀在哪里呢？还有人说我录这个声音小，视频凑合听吧，太难拧了。螺丝刀哪儿去了啊？先把这个螺丝拧松，这回咱们就可以用手动把它拆下来。这块 PCI 的挡板就不用了，把它安在这个位置。这单手不是太好操作，发现了一个比较恶心的事情，它这个声卡这个地方做的比较多余，它相当于多占了一个 PCI 的口。你看这个地方多出一颗螺丝，导致呢上这个接口就上不进去，只能改变计划啦。计划赶不上变化，赶不上电话。叮咚，现在是怎样？看这里试一试，能不能成功的上进去？这个地方把它松一点吧。这一颗，今天摄像师单手录制视频，声卡我们就上好了。上完之后是这个样子的。